在俄乌战争持续开打当中，但是美军发现了目前在海底下有一群可爱的海豚，疑似也是被作为军团来使用。请问海豚的出现能够帮助这一场战争什么样的作用吗？我们把时间交给真容。好，大家晚安，全球现场时间，我们带您一起来看俄乌交战。结果呢，美军现在发现说，好多海豚居然都被俄罗斯军方用来训练，当作海豚军团，地点就在黑海这边，来抵御乌克兰的攻击。这是美国海军新闻学会他们的报道说，这个俄罗斯海军在克里米亚的塞凡堡港口城市入口之处呢，部署了很多训练有素的海豚们，要防止的是乌克兰的特种部队潜水员进入，用来保护黑海海军基地的安全。而根据美国的海军新闻学会的报道说，这个俄军被拍到在塞凡堡的军港入口就放置了两个用于圈养海豚的海上围栏，大约呢这时间点就出现是在二月底，当然就是俄乌之战之后的时间点。而由于这个塞凡堡是俄罗斯在黑海很重要的军港，虽然说他们港内的这个船舰停靠在乌克兰飞弹的射程之外，但是还是没有办法防止说假如说有乌军的潜水员水下破坏，所以呢，俄军就在这边是部署了训练有素的海豚们，就是为了要执行反潜水员的重要任务。再关心的是呢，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他在接受《时代》杂志专访的时候，他首度曝光说自己在俄乌开战之后数小时之内，他的幕僚跟家人都身处一个危险的处境。他直言说，俄军是突袭基辅，试图要暗杀他跟他的家人，而且俄军还在总统府外面就展开了激烈的枪战，更是两度试图想要闯入。他说呢，当时情况真的很危急，因为妻子跟小孩都还在里面。而现在美国的立场呢，当然也是要持续的来军援乌克兰。美国众议院28号他们就通过了一项法案，这个法案就是乌克兰民主国防租借法案。这个法案一通过之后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呢？就是说之后美国总统拜登他在俄乌战争的期间可以更容易的把军事装备出口到乌克兰。来听美国众院议长佩洛西的说法。The Ukraine Democracy Defense Lend-Lease Act of 2022 revised this pivotal program, waiving time-consuming requirements on the president's authority to send critical defensive resources to Ukraine. It's important to note that it's about time. Time is very important when lives are at stake. In doing so, we enable the administration to move faster to bolster Ukraine's security forces, empowering them to repel the Russian invaders, protect innocent civilians, and preserve their cherished democracy. As war rages in Ukraine, every minute matters. It's about time. This strong action could mean the difference between lives saved and lives lost. In any given battle, it could mean the margin between victory and defeat. 而现在英国国防部主管的武装部队副大臣哈佩他就表示说，英国支持乌克兰攻击俄罗斯的领土，尽管是英国供应的这些武器，他认为说这样的攻击也都是完全合法的。当然了，美国也是力挺英国的说法，因为彼此是盟友嘛。不过这样的说法当然是让俄罗斯很不满啊。俄罗斯的外交部发言人沙卡洛娃就表示说，那你们这样说是不是也代表说俄军之后也可以针对北约的成员国来进行打击呢？We have already commented upon the statement by Vice Secretary of Defense of Great Britain, Heapy, regarding the acceptability of Ukrainian strikes against military targets in Russia. In other words, West actively calls upon Kyiv to attack Russia using weapons provided by NATO countries. In Kyiv, this was accepted as a call to action. In recent weeks, the Ukrainian armed forces put to fire border areas of Belgorod and Bransk areas as a result. 好，拜登政府呢最近忙着军援乌克兰，忙着跟北约的盟友来结盟，忙着这些外交上的部署，但是呢，国内的经济好像没有顾到喽，因为现在美国商务部就公布了今年 Q1 的经济成长概况，首季的 GDP 衰退了1.4%，这也是疫情大流行以来首见萎缩，远低于2021年第四季的6.9%的年增率。主要原因除了俄乌战争之外，还有贸易差扩大，因为美国的进口是远多于出口，而中国大陆的经济成长也趋缓。但现在根据《华尔街日报》的报道，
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已经下令了大陆的官员要确保今年中国大陆的经济增速要超越美国。大陆今年定出的 GDP 的目标是 5.5%， 但是受到疫情跟国际形势影响没有能够达到目标。日前中国国家统计局公布了 Q1 的经济成长率是 4.8%， 是低于目标的。而华尔街日报也报道说，为了要响应习近平提振经济的号召，大陆的政府部门正在加速讨论这些大型的基础建设项目，还有刺激消费的相关计划。再关心的是，全球首富也就是特斯拉公司的创办人马斯克，最近呢，他是以$440亿要收购推特。他说呢，他很希望说推特是成为全世界最言论自由的平台。不过呢，这样发言却让俄罗斯感到有点讽刺。俄罗斯的克里姆林宫的发言人佩斯科夫他就回应说，推特是不是自由呢，还很难说。他说这推特以后会变成什么样子，大家走着瞧吧，感觉就是向马斯克来呛虾啦。为什么他会这样说呢？其实就是因为俄乌战争以来，推特它其实有一些条件的限制，包括了像是俄罗斯总统普丁在内，有300个以上的俄罗斯官方的账号都被限制。这些账号呢，他们不会出现在使用者的这些页面或是通知或是推荐名单当中。而推特也表示说呢，会对任何参与武装冲突的国家来限制账号。而马斯克收购之后，这个推特会怎么样发展，当然外界也都是拭目以待。而现在俄乌交战，当然了，你可能也会有所感受到，就是什么东西都在涨，因为全球原物料也是涨涨涨。不过现在印尼政府他们宣布说要全面禁止棕榈油的出口，当然现在全球的植物油油价也是应声喊涨，南韩的国民美食韩式炸鸡也受到冲击，酝酿涨价。기름좀더오래쓰고이러면뭐이게비싸니까이정도일주일쓰던거뭐2주써야지이렇게하면그맛이떨어지맛이차이가생기잖아요음식적으로맛의차이가생기는순간손님이안오거든요한마리30,000원은현실적으로좀많이부담돼서이정도면은진짜치킨도아치킨이아니라닭을기르고기름을집에서뭐어떻게따로해봐야되지않을정도로심각하게지금다가오는것같습니다好，南韩的炸鸡店老板就表示说，原本一桶18公升的炸物用油，现在价格飙涨到将近40元美金，大概就是台币的1200多元，比今年初的价格是整整涨了2倍。所以呢，他们不得不也是把炸鸡的贩售价格来提高。而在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后呢，全球的植物油的价格已经飙至历史新高，再加上印尼是全球最大的棕榈油生产国，现在也寄出了出口禁令，恐怕也让市场更加的不稳定。以上就是这一节的全球现场。睡不好可是会让免疫力低下，代谢不平衡，皮肤状况变差。旺旺推出的梦梦水就是要解决大家烦恼的好帮手，白桃风味酸甜好喝，也欢迎大家扫左下方 QR code 或是上快点购网站订购。